来了，宝贝儿，今天画这张清新简单的小花朵，准备好画框，中间用浅褐色上下的来回划了，靠边的地方用深褐色上下的划了，反正就上下划了。底色铺完了以后，拿勾线笔蘸黑色给它竖着画这种小道道。有的宝贝说这是啥呀？木板呢？画出了一种木板的感觉。圆头笔蘸紫色，用这种小 baby 都会的手法给它画上小花朵。那天呢，多简单呢！点上花心，我们开始画白色的，同样的手法。直到画出一种花团锦簇的感觉，哎呀，花团锦簇太有文化了。最后画上藤蔓，哈哈，撕下胶带纸就完成了。这么简单还不点赞收藏，你都葛优呢，宝贝儿。